西伯利亚冷杉是高大浅色针叶的树种，生长于俄罗斯及加拿大。西伯利亚冷杉精油具有清新及木本的气味，舒缓及平静的功效非常广为人知。因为含有非常丰富的乙酸溶脑脂，具有良好的舒缓及平静功效，用于扩香可以营造放松的氛围，协助平衡情绪及舒缓焦虑。西伯利亚冷杉的高大挺直也非常适合成长中的小朋友来使用。马玉兰这个亲切可爱的植物名字，主调是香草的香味，类似迷迭香的香气，但又再强烈一些，带有药草味以及一丝丝尤加利的气味。希腊人及罗马人认为马玉兰是快乐的象征，在传统的婚礼中呢，我们会将马玉兰编织成花冠给新人戴上。马玉兰精油无论是嗅吸或按摩，都有良好的安抚效果，可以舒缓一天工作后的疲惫感。所以西伯利亚冷杉精油加马玉兰精油一起使用，非常适合在激烈的运动之后，或是在工作压力大、学业压力大的时候呢，加分六椰子油来按摩我们的颈部，可以舒缓我们的紧张感以及压力感。夜晚扩香呢，或是直接滴在枕头上面呢，也能有很好的一个睡眠品质。